达比修友资料照 USA Today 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自由市场最大咖投手达比修友至今新东家还未有着落，不时有交易传闻的双城日前老板波拉德 Jim Collett 在球迷论坛公开告白，自己不但是达比修友狂粉，更积极展现双方共同之处。我相信我们都想要冠军，也许不会打到第七战，我们四战就能获胜。除了达比修友，市场还有阿里耶塔 Jake Arrieta 林恩 Lunsland 科布 Alex Cobb 仍待价而沽，不过先前双城即表态达比修为第一优先，自由市场有几个我们感兴趣的名字，我和大家一样都期待这些球员加入，波拉德与双城球迷论坛回应，达比修友是很酷的人，我承认我是他的粉丝，谁不会喜欢他呢？目前双城的团队薪资达1.04亿美元，仍有空间争取达比修友加入，而达比修友希望能挣的一支5年或更长的合约，年薪约落在2000至2500万。有双城球团人士透露，球团可能开出5年1.2亿合约，以促成达比修友加入。由于达比修友在世界大赛第七战表现不佳，波拉德笑说，双城和达比修友相似之处，我们深信双城会回到争冠强权，也许不会打到第七战，可能四战就能获胜。